还好吗？还说让我注意分寸，你怎么把心里话全吐露出去了？为什么他自己的婚姻这么不幸福，还非要我也拥有呢？路飞，你妈妈打你了？说话呀！他们两个打架，我拉架来了。天底下怎么会有这么狠的父母？凭什么给人家当父母就不用考试？不及格不准当父母？疼吗？没关系，等我们考完大学了，我们就逃离他们。能逃离吗？父子母子关系怎么逃离？成长期的伤痛和阴影对一个人的影响怎么逃离？或许不管再怎么努力成长，伤痛和阴影都只会被隐藏，而不会被消除吧。就是没事往外跑的那种。对，你们俩配合的真是不错。先回来，都分你。阿丽娜的，来，吃杯下。你们好，我叫叶颖。叶小姐你好啊，叶小姐在哪里高就啊？我还在待业中呢。如果两位有什么好机会，可别忘了我啊。啊，叶小姐，不如上我们公司来上班吧？哎，就不要跟我们 B&T 抢人了啊！叶小姐的办公室我可都给准备好了。不好意思，二位，先吃杯下。好，经理，你下手还挺快。三林，来吧。那我你最近有没有看到小飞？你找他？我给他打电话，他没接。他没出什么事儿。来，师兄，能不能作为多年的朋友，作为你的师妹，我给你提点意见？当然可以。好，你呢是钻石王老五，是我国婚恋生物链的顶端，但是能不能别太过分？怎么过分了？叶小姐是你的女朋友，她来公司宣布主权，你和她来这酒会 ，OK 都没有问题。你们的恩爱你们秀，那能不能别招惹我们家曼曼啊？对，我知道她玩不起，但是她想玩，但我想请你高抬贵手放过她，行不行啊？哎，师兄，我真的没有想到你是这样的人。连最起码的游戏规则你都不遵守，明明不是单身，你假装单身。你怎么？你还真的当你是甲方，他是乙方？你考察项目吊着他玩啊？不是，这10几年容易吗？他你能不能先冷静一点？我冷静不了，因为他是我的好朋友。师兄，我觉得你这生意做的真的挺值的，10几块钱一件破雨衣，就这样忽悠了人家10几年。你这生意真的是做的是可以啊，师兄，你知道吗？你出国的那天，他像个傻子一样在电梯门口哭得稀里哗啦，像个烂茄子扶都扶不起来。我跟你说啊，我长这么大，我从来没有见到过别人哭成这个熊样的。雨披，我不知道他喜欢我这么久。你大爷的！你不知道，你还装啊？他不喜欢你，你生病他来照顾你，
我们开庆功宴，他在对面包间。哎，还有，你干嘛要邀请他回母校参加什么校庆啊？你不喜欢他，你就明说，你别这么不清不楚、腻腻歪歪，玩什么暧昧啊？还打电话，你还有脸打电话？我跟你说，你还是我师兄啊！啊，你像我师兄的料吗？你看看你像男人的样子吗？你能不能别说了？听我说一句。三娘，他说在美国跟叶已经分手了。他都发誓了。那就更不可信了。已经分手的前女友还能住在一起，还能一起参加酒会。三娘，连小美都能看清的真相，我们俩就不要再自欺欺人了，好吗？你已经用实际行动证明了他的为人，他的态度，他的感情观。我已经放弃他了。不给自己希望，就不会有失望。果然，既没有我爱的人，也没有爱我的人。我好累哦。好久都没有去酒会了。轩颖，你去酒店住吧。为什么？你住我家不方便。你家？现在要分得那么清楚啊？对，我家。而且我也不想一直睡客房了。你的房门我从来没有锁过。我们已经分手了，我们只是朋友。我哪里做的不够好？你很好，你是这么的完美、礼貌、周到。你回国以后连脾气都不会发了，甚至都不会累。是你累了。你是不是喜欢上别人了？是。那我们之前算什么？我们分开才不到2个月，你就爱上别人了？对。你真的好刻薄，好直接，我恨死你的直接了。打人。曼曼，曼曼，快起来！曼曼，出事儿了！路飞家出事儿了！曼曼，干嘛呀，爸？路飞他们家出事儿了，他们家打起来了，都报110了，警察都把他们带走了。啊！哎，慢点，慢点！哎，曼曼，穿鞋没穿鞋？哎，你们谁先动的手？哎，他一大早就跑我们家撒泼了。不是谁家？我们家不是，
那是你们家呀？对，不是你以为你赖在那儿，那就是你们家呀？你怎么能说这么不要脸的话呢？那是我的房子，房子是我的，有我跟儿子一半。行了，都别吵了。我看着你像有点文化的，你说，其他人都闭嘴。不是警察同志，是这样，他是我儿子，在北京工作，这不要结婚了吗？想闭嘴！警察同志让你闭嘴。你说，我妈跟我爸要钱，我爸说他没钱，我妈就让我爸卖房子。你们怎么不把你们自己住的房子，凭什么卖我们住的呀？我自己的房子，我想怎么处理我怎么处理，你怎么管得着你啊？不，这有你什么说话的份儿啊？卖了房子，我住到哪里去呀？你别再给我哭穷了，你以为我不知道啊？当时你爸爸妈妈去世的时候留了2套房，我现在就靠租房子的这点钱过活了。你房子租出去了？你再说一遍，你房子租出去了？说呢？你房子租出去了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什么玩意儿啊你！警察同志，您说我过分吗？我一点都不过分吗？我儿子要结婚娶媳妇儿，当爹的一毛不拔，有这么当爹的吗？小飞，我没有朝你要赡养费就是好事情啦，是不是？你倒逼我卖房子，当初你是怎么答应我的？是不是不朝爸爸要钱的？就是，你说你一个大男人家还陈老你，你们不是吹牛吗？说他在北京工作，哟，这个那个，你说谁呢？你说谁？你就是一个站着往后不拉屎，老了先生，小飞，你赶快把你妈妈弄出去！出去！别闹！出去！干什么？谁？你累妈，别闹了，妈！行了，好了，都他妈有完没完了？等等我！你再走一步，我跟你绝交！我知道你现在不想理任何人，那你就把我当空气。你有零钱吗？有。又去哪儿？我穿拖鞋呢！喂！这有多长时间没有人住过了10多年吧。自从我姥姥过世之后，这就一直空着。试一下，还真有水啊！真的还能用！哇，石浩良，小蚂蚁，你快吃呀！你再不吃的话，我以后再也不给你吃了。呀，给外婆拿2个荆棘来。好的。不管什么稀松平常的食材，到了姥姥手里，就好像变魔术一样。
小飞呀，等你长大了，外婆也就老了，烧不动菜了。到那个时候啊，你烧菜给外婆吃好不好？外婆，等我长大做个烧菜的好不好？小飞呀，烧菜也很好。你外公就是医生，外婆希望你啊，将来也当医生。外婆再见。再见。见阿妈，您多保重啊。到了上小学的年纪，我妈要把我带回她身边。你走了啊？这原来不是这个样子的。小学2年级的时候，我爸有了第一次外遇，不是你今天见到那个。那个时候，我妈闹得很凶，到了不可开交的地步。从此，我爸这辈子最大的目标就变成了能摆脱我妈，能离开我。我妈打听到，他搬到了隔壁的城市，带着我追过去。我爸就跑，然后我妈再追，我爸再跑，再追，再跑，再追。我就这样跟着他们，一个城市一个城市的追过去，不停的转学，就好像一个流浪儿一样。那个时候，我每年最期待的就是过寒暑假的时候，因为可以搬到姥姥家来住。我觉得这儿是世界上最安全、最安稳、最安静的地方。终于可以不用听我爸妈吵架，也不用怕他们打架，终于可以一直住在一个地方。说他们婚姻的不幸都是因为我。到我初3那年，要中考了，我姥姥拿着一把菜刀就找到我爸妈，跟他们说，如果他们再闹，耽误我中考，就当场劈死他们。然后我才终于搬到这儿，过上了一段定居的生活。中考发挥的不错，考上咱们学校。我拿着通知书回到姥姥家，记得那天特别高兴。我想着，姥姥看到我的通知书一定会很自豪的。但是我那次回家才知道，我老人家确诊癌症晚期已经1年了，就是因为怕耽误我中考，所以才什么都没说。为什么不告诉我呀？我最起码得知道吧？不是怕耽误你中考吗？再说你一个孩子能帮上什么忙啊？我可以不中考啊！我就想每天陪在姥姥身边，陪她治病。怎么净瞎说呀？你陪着姥姥，姥姥就高兴了？姥姥病就好了吗？啊？你看你刚才跟姥姥说你考上了重点的高中，姥姥多开心啊！我高中不上了，我就每天陪着姥姥，我等她病好。姥姥在那个暑假永远的离开了我，她走得非常仓促，仓促的我根本接受不了这个现实。她没能看到我上高中。妈，
妈，那您就一路走好吧。您保佑我下辈子再也别做您女婿了。小飞，儿子，别再难过了。生老病死啊，生离死别，谁也躲不过去。你姥姥啊，一定是到那边和你姥爷团聚去了。要不你喝口酒，解解乏，要节哀。不管后来怎么样，最起码小的时候跟姥姥一起住在这儿的日子，都是我人生中最怀念的时光。看到这块菜地了吗？我以前最喜欢的就是跟姥姥一起去菜园摘菜，然后趴在灶台上，看着她生火、洗菜、摘菜。最起码天还是像以前一样蓝。小时候，我们用长大来憧憬；长大后，我们用童年来慰藉。是否人越长大，离快乐越远？我今天住这儿了，你走吧。不行，怎么能把你一个人留在这儿呢？你走吧。不走。这儿什么都没有，这有水，没吃的，最后一个小卖部来的时候看见了。没带钱。你有手机。完，你再晚赶不上车了。你还欠我一次只有我们俩的旅行呢，要不你还？到底想干什么呀？你今天要当离家出走的坏小孩，我得陪着你啊。我是不是很仗义啊？偶尔做坏孩子的感觉，是不是很期待？你好，你好。我就说我看到了吧？买点什么呢？毛巾、牙刷。来，蜡烛，蜡烛。啊，知道这个。有用吗？买点吃的吧。火腿肠。拿着。妈妈，我们真没什么钱了。老板娘可以微信支付吗？可以。科技改变生活，我还要吃泡面。快点，快点！吃完早点回吧，这个点儿还能赶上末班车。你当这是小学生春游呢？露天吃个泡面，喝个汽水就把我打发了？老房子里连被子都没有，哪是那么冷？就知道你会找这个理由，我都做好了。就那小卖部啊？嗯呢。真是什么都有啊。嗯，那可是乡村旗舰店。我想吃你那碗。要。对，他今天晚上不回家了，我们在外边跟同学聚会呢。嗯，您放心，你们也早点休息。晚安。这小谎撒的非常凑合呀。还不是你说非要住在这儿？你去洗漱吧，我
我把被子铺一下。我为了谁啊？你不是洗过了吗？我刷牙了，怪不得牙不好。又不是有你的吗？马云丽，你对他还感不感兴趣？咱们可以联系联系他。你就当他是个屁，像刚才那样放过就完了。不，刚刚那不是我。哦，那是飞机。哎，我是想说，结不结婚不重要，有没有爱人才重要。有没有爱人也没那么重要。我不是一直有你的吗？我认识你之后，性格比原来开朗多了，我觉得挺好的。谢谢你的改造。你要我有什么用啊？我又不是你的爱人，你得要个爱才重要。童年的缺口是可以通过时间和迟来的爱给弥补的。时间都过去这么久了，你都没有治愈，就是因为你缺爱。我爱你。你这不是友情，你是同情。应该买点酒的，原来清醒的躺着这么尴尬。你睡着了吧？睡吧。我睡不着。如果60岁的时候，我们都还是一个人，就在一起吧。绕一圈又一圈，太遗憾，这次不是做深陷，是好好过。层层一团团。那你能不能有点上进心啊？不是。再次被反复打乱，或许早变成习惯。成交。可不可以不要再敷衍？所以在那之前，想一遍，我努力解决我的问题。再一遍，太为难，你努力找到难以挑选，比我更好的人。一段段，一片片，没办法判断。继续被勇敢欺骗，心难免感到不安。错把习惯当做了答案，还没有到时候，就差那几分钟。你都那么大了，其实阿姨心里也有数的。电话已经没电关机了，我还是怕他担心我。你别担心，正好给阿姨一些时间静静。成就我们举杯问候，从朋友到离去。他怎么来这了？我现在不想看见他，你快让他走。一会儿他过来了，你就跟他说，我跟他没什么好聊的。你确定？确定。
慢慢，来，吃点水果，一定得多吃。这晚上睡觉少啊，吃水果养颜。昨天参加同学聚会去了，你们同学里现在还耍单的，就剩你和路飞了吧？切，无聊。那个同学是不是都有孩子了？有的都2胎了吧？瞧瞧，人家这才是正头啊！不结婚怎么生孩子呀？没有孩子，生命怎么延续啊？可笑。不是，你什么态度啊？啊？我没说您，您继续说。你想想啊，再过50年，人家啊都儿孙满堂了，逢年过节的一家子人聚会什么的啊，姥姥、奶奶、爷爷，你呢？拄一拐棍，孤老太太。是酷老太太。我跟你说，哎爸，应该改变观念的是你们。我知道，在你们那个年代，没有结婚的人是极少数的，过得特别惨，还被人指指点点的。那是因为你们没有见过不结婚而特别精彩的人生例子，所以你们不相信它的存在。但是爸，时代已经变了，你不要拿着老套的情节生生往我身上套。结婚不是每个人的必经之路，生老病死没有结婚吧，衣食住行没有结婚吧，吃喝拉撒也没有结婚吧。怎么了，老艾同志？我说的话这么打动人吗？慢慢，你都有白头发了。时间过得是真快呀！好像昨天你还我在爸爸嘴上呲啦吧啦的学说话呢，这眨眼的功夫你都有白头发了。爸，就是，没事，就是零星半点的1、2根白头发被你看到了，我回去就把它给染了啊。不是你都有白头发了，你现在还没嫁出去呢。你呀，你甭跟我这儿扯什么结婚是一种选择，你现在最重要的、最正确的选择是什么？就是赶快结婚生孩子，就吃这些果仁啊，吃黑芝麻，每一样都刻不容缓。那个，你昨天晚上怎么没回家呀？也没给我打个电话。头还疼不疼啊？让妈看看。我所做的一切，全都是为了你。你说这么些年，我争吵闹，哪一次我是为了我自己呀？人要是真为了我，就
跟我爸离婚吧。你放了！我不是舍不得你那死爸爸陆明远，我是咽不下这口气。这么多年，我对这个家，我对这个家，我对他我没有一点错，是他欠咱们娘俩的，错全在他，你知道吗，儿子？知道这么多年您不容易，你跟我爸的这段关系里边，我爸主要的是犯错的是他，但是您敢说这段事里边您就一点错都没有吗？我错哪儿了，儿子？我哪儿错了？啊！这么多年辛辛苦苦把你拉扯大，我倒落一身不是了，我是在帮您分析问题。你什么你帮我分析？你就是是非不偏，好赖不分。我是受害者，你怎么能帮着陆明远说话呢？你怎么能帮着那死爸爸说话呢？你自己好好想想，这么多年，他管过你没有？他跟你过一次生日没有？他给你开过一次家长会吗？我跟你说，要不是我坚持把你生下来，就你现在你还能坐在这儿数了我啊？你还能气得我头晕眼花的？你现在真是，你现在大了，哎呀，你懂的事越来越多了，你可以教训我了。我不是教训你，我是在尝试解决这件问题。离婚！你说的真是轻巧了。我不是为了你，我跟你死爸爸陆明远我都离100回了。你好好想一想，我如果说我给你找一个后爹，你后爹对你不好怎么办？我跟你后爹有了自己的孩子，你受冷落，你说你多可怜呀！我是要给你一完整的家呀，你怎么能够吃里扒外的呢？你说你刚才说那些话，你多伤我心！我这辈子，我告诉你，我这辈子的付出我都喂狗了，你对得起你姥姥在天之灵吗？你对得起吗你？你对得起吗你？妈，是我不对，不该说那些话，我错了，我道歉。我知道您这一辈子特别不容易，把我养大，我错了。儿子，让人快点坐这儿，坐这儿。你啊，你知道妈妈不容易，你就得好好孝顺我，真的。孝顺，最重要的是恕啊。可是妈，您这辈子这么辛苦，这把年纪了，别再把重心全部放在我的身上，你也得有自己的生活啊。我帮您培养点兴趣爱好吧。我最大的爱好就看着你跟曼曼结婚，你的下半辈子由他替我照顾你，真的。哎，今年过年你们就把婚结了，这是最大的孝顺了，好吗？饿了吧，儿子？是不是啊？不行，我就给你做饭去啊！你等着啊。
哎呀，我说老艾同志，我就长那么2根白头发，你至于吗？不至于。想当年，你问你妈，我也就长了2根白头发，哎，转眼之间40、50根儿，你不信你问你妈。回去以后啊，要按时按量的吃啊，别用那些染发的东西，那些都有致癌物质，不能碰。不是爸，我真说实话，我能不能回北京自己买啊？太沉了。哎，回北京以后啊，抽空带着路飞去看看心理医生。你别挨压，心理的疾病更难治。我这抽空呢，也去咨询一下专家。回头我再找那高人啊，给路飞也算算。也是，然后路飞那孩子也够可怜的。红吗？哎，你别吃了，你那好不容易给女儿买的，都给她带上吧。你妈吃吧那个。妈吃点，你回北京吃，你有你这么当妈的吗？你这真是我。还有啊，你跟我妈再出去旅行啊，然后去吃农家乐、打牌这些的时候，一定要拽上我贾姨，一定要培养她自己的生活和爱好。再这样下去，她不把路飞逼疯，她自己都快疯了。家长也要学会情感独立，你把这些话掰开了揉碎了，自己先消化一下，再传给我贾姨。好了好了，没事了，拜拜。唉，学学回来是多清闲的。我怎么觉得在北京还能自由呼吸，到了这儿连口气都喘不上？那是因为在父母眼中，单身是犯罪啊，朋友。吃来了，来吧。真羡慕啊！艾总真是太幸福了。走，哎，艾总，您的花可以呀，领导，桃花运很旺的嘛。美好的一天从鲜花开始 ，from D 先生。哎，谁是 D 先生啊 ？D 先生，杜丢。你好，我想找一款中老年人用的智能手机。这款屏幕大，声音大，字体还大，我妈就用这个。那她喜欢吗？喜欢，我妈用这个上网、发微信、打麻将、听红歌，都用这个，都成典型的网瘾妇女了。行，那就这个吧。得嘞。你也喜欢吃海鲜味的？你平时加班就在这里解决啊？关于我的感情问题啊，我做了个 PPT， 如果你想看的话，我可以发给你。不了，不感兴趣。你终于跟我说话了。你有问题，为什么不问我？你有手机，为什么不拿去垫桌角？我觉得你对我应该有最基本的信任。我觉得你对我应该有最基本的尊重。我的尊重表现在，我把我自己的事情处理好才来找你。我连你也一起处理了。
我为什么要这么在乎？一段已经放弃的旧恋。客观、冷静、大方、大气。我对你有过基本的信任，就是因为这样的信任，让我在你家楼下守了一夜。我以为你的女朋友、前女友无所谓，不管是第5个女朋友还是第6个女朋友，我都希望她能离开。但是没有。我这个年纪不可能是一张白纸。那你也不用是一张报纸。虽然我喜欢过你，对，只是喜欢过你而已。我也有我的尊严，我的尊严也会抵抗。原来有很多我不知道的故事。你没有必要知道，那是暗恋，我自己知道就可以了。又不是写小说，还要请你来过目。骂吧，骂我吧，骂到你满意为止。我为什么要骂你啊？我现在很平静啊。严格上来说，我不光不会骂你，我还要谢谢你。看来你是真的气得不行了啊！没有你，就没有现在的我。正因为你的优秀，才鼓励着我自己也不能差。每一个人都应该感谢曾经那个暗恋的、单恋的人。虽然有的是因为他不喜欢你，有的是因为他喜欢你，不能给你回应，而有的是假装喜欢你，却不耽误和自己的前女友吃在一起、睡在一起、social 在一起。然而，只有我们自己心里最明白，有了喜欢的人，可以付出感情，将自己全身心的去投入一段爱的时候是美好的，是充实的。而且这样的感觉，在我们未来的人生中，也会越来越难得。那些所谓的甜蜜、心伤、羡慕、失望、欢欣、企图，这所有的一切，都是暗恋对象给予的。所以，我要谢谢你。听到你说这些话，我很高兴。但是，如果给我一个重新选择的机会，我不会做出同样的选择。我不想让自己在角落里、阴影里看着你发光的背影。我不愿意一路追随你的脚步来规划我的人生。我不愿意把全部的心思都放在你身上，不给别人机会。没有谁规定我是这样的角色，我们必须是这样的结果。暗恋者，即便有1000种、10000种被动，他还有一种叫主动。自己导演的独角戏，自己喊开始，自己喊结束，就是这样。It's over。与其争着做别人的书签，不如把自己变成一本好书，让人想要一读再读。我出去一趟。这么晚你去哪啊？曼曼姐又出事了？不是的，
是一个病人。病人？哎，突然牙疼的不行了，去公立医院得等到明天医生上班了才能看。您啊，就是智齿发炎，没什么大问题。我现在已经冲洗过了，上过药了，过几天就会消肿。但是我建议啊，你消肿之后，您还是再来一趟，要不然您这智齿是歪着长的，它还且折腾呢。那又要麻烦你了，最近上火。别客气，最近挺累的。新店在装修，老店还得盯着，两边跑。一个人盯2个店确实辛苦。而且我这人啊，什么事儿都愿意亲力亲为。你看，身体先抗议了。反正有什么不舒服的，随时过来找我。行，那费用呢？不用了。行，下次你来餐厅吃饭免单。好，我送你回去吧。不用，我家很近的。太晚了，不安全。啊，我就送到楼下。有时候啊，忙起来都忘了自己还是个女人了。我们一起拍张照吧。啊，好，来，来。这家的菜品不错，所以这一次我们专门把它包下来。不是坐这儿，好，领导你请坐。来挨着我们黄总坐。来，没关系，别客气，我就跟小艾一块坐。点菜吧，你来。你帮我点吧，你知道我喜欢吃什么。好，我知道你爱吃什么，我来点。丁总，一会儿想喝什么酒？好，小艾，一会儿陪丁总多喝2杯。他不会喝酒，别让他喝。好啊，我能喝。那么能喝，等会儿去 KTV 喝，喝完还能唱歌。呵，丁总跟我们艾总看起来很熟啊啊！听说丁总跟艾总是大学校友。哦，是，老乡，高中校友，大学校友，曾经的同事，现在我们还是聊聊下面的工作吧。哎，不聊工作，都忙了一天了，还聊什么工作呀？啊！哎，我们家小艾啊，哪儿都好，就是有点工作狂。我就喜欢工作狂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先失陪一下。不要掉进他的圈套。同场作戏嘛，保持笑脸相迎，客观、理性、大方、大气。丁总，请您注意形象。跟你们说过了，月底必须要完工。现在预算超了，工期又超了，你们尾款不想要了呀？如果到月底还不能按时间按质量完工，你们尾款1分钱都别想拿到。
您这么温柔，别发那么大脾气嘛，会长皱纹啊。我就是对你们太客气了，所以你们觉得我好糊弄，是不是？看来对你们就不能太温柔，只有扣钱才能让你们意识到问题的严重。别扣钱，别扣钱，我们抓紧时间干还不行吗？有问题咱们可以沟通的。我之前没跟你们沟通吗？哎，咱们合同是怎么签的？你们是怎么答应我的？以后什么都别说了，合同说什么时候交货就什么时候交货，我一点都不含糊。赶紧去干活吧。哎，消消气，装修的事急不得。看这一团乱，我怎么能不着急啊？而且你开的药怎么一点都不管用？我这牙疼啊，一点都没降好。您没来复诊，忙得忘了。没吃东西呢吧？去吃点吧，这会儿我帮你订会儿。好吧，那就辛苦你了。没事。谢谢啊。丁总，我敬您一个。我才反应过来，您是不是那位D先生啊？什么D先生？就是送我们家小爱花的D先生啊。哎呦，小爱你行啊，闷不吱声的，你这是发大财了啊！般配。老杨，您就别开我玩笑了。像丁总这样优秀的人才，我怎么配得上？更不敢独享。这是广大女性的公共财产。丑则独善其身，帅则兼济天下。哎呦我的妈呀！我怎么觉得我躺着都中枪啊？那我提议，为丁总的帅气，我们来干一杯。来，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们觉得他们俩是不是应该喝个交杯酒？怎么样啊？是啊，丁总跟艾总，赶紧喝一个呀！大家别开我们玩笑了，还有总部领导在呢。哎，没什么领导，都下班了，没有领导。哎呀，丁总都不介意，艾总就别拿架子了，不是这么小气吧，艾总？小爱喝一杯吧，今天气氛这么好。这样吧，我和总经理给你打个样，来，咱们先喝一个。好，再一个。来，老杨。好，看到了吗？哎，那轮到丁总跟艾总了啊，人家都示范过了，你们俩赶紧教吧，快点，快！赶紧吧。哎，那个艾总酒量不好，我替他喝。哎，不行，你还要喂小孩喝奶，不能喝酒。谢谢大家，今天签约很开心，晚饭吃得更开心。谢谢各位领导、各位同事，大家以后多多努力，多多关照。谢谢大家。哎，我们是不是应该吃饭后甜品啦？黄总来，我敬你一个。好，来，我点个果盘怎么样？好呀，来。行了，怎么爬那么高呀？来，喝杯咖啡，休息一会儿吧。啊，谢谢。我让你盯着他们，别偷懒就行。你怎么还自己亲自动手了？不是快超工期了吗？能快一点是一点。你这人还真是实在，跟我一样，眼前有活，放着难受。还疼？那一会儿到我那儿再给你放个药。哦，好啊，那我先把这边忙完啊。好了，每条都注意休息，多喝水，去床。尽量吧，
好在工期就要到尾声了，熬过这段日子就好。如果您愿意的话，能不能别总您的？我的意思是说，如果你不介意又放心的话，我可以帮你盯一下装修。我还挺喜欢看别人装修的，尤其是餐厅。那真是太好了！哎，你知道我这时候真的太需要有人能来帮把手了。这新店装修才是第一步，后面还得找厨师、找领班、服务员，考虑进货的材料，担心生意盈利。哎呦，我这一想起来，脑子真的是一团乱。先谢谢你了。我看您店里装修风格是准备开个西餐厅。没错，